我哦。这是我们来到冈山县北部的真庭市。那说到冈山旅游啊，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可能是冈山城、后乐园，或者是昌夫美观地区。不过这一集呢，我想把镜头往山里面移动，带大家看一条比较安静自然的冈山北部路线哦。这条线很有趣，前半段是顺山高原，还有盐埔冷泉，空气清凉，森林感很强。后半段则是汤棉温泉，而且还有很有话题性的河边露天温泉沙汤，就是南里火力，而且免费，定位很重要，所以讲3次。不过相信大多数的绅士淑女们，重点应该是放在南里火力吧。听起来是不是感觉有点刺激呢？不要紧张，这里是简单、健康、清新以及专业的旅游频道哦。身为淑女绅士的各位，当然要很认真的观察日本地方温泉文化。想要看色色的内容，也请转台哦。我这次的旅行呢，把上山高原可以将比较有代表性的几个景点串成一条从维也武会设计兼修的木造建筑、冷泉，再到温泉的真庭小旅行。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先来看简单生活景点快评。这次的评分不是针对单一景点，而是以上山高原、盐埔冷泉、汤棉温泉这样子的一个冈山真庭路线为主来进行分析哦。这条路线的综合推荐度我会给4分。那推荐给喜欢自然风景、温泉、地方小旅行，还有想看一些特别建筑的旅客。实际安排上呢，这条路线最适合的当然就是用自驾这样子的一个方式。那因为上山高原、盐埔冷泉还有汤棉温泉之间都需要一段距离的移动，所以如果依赖大众交通工具的话，也不是不能安排啦，但是时间弹性上会比较受限。行程节奏方面，如果规划得好，可以做成半日到1日的行程。早上看上山高原，还有魏延吴的设计兼修木造建筑，中午或下午前往盐埔冷泉，最后再到汤棉温泉收尾。也可以把它作为2个城市之间移动日的中途停留点，让移动过程当中不是只有赶路。那画面特色上呢，木造建筑很有记忆点，盐埔冷泉啊、森林啊、石碑啊、水汽，还有整个所构成的这一个极静的氛围啊，很容易拍出跟冈山市区昌夫完全不同的旅游画面，算是轻松型的一个行程。如果想玩深度一点，玩上山高原，例如骑脚踏车啊，或者是健行，甚至安排更多的户外活动，那它也可以变成一个比较完整的高原旅游。那原则上这一条路线的行程搭配度很高，北上可以接冈山北部、鸟取大山、昌崎、山茶温泉，甚至于静冈。那对于去过冈山市区、后乐园还有昌夫的人来说，很适合作为进阶版的冈山旅行哦。那我们接下来首先介绍这一栋非常吸引眼球的木造建筑，它是在 Brinamo 吉竹人的园区内，由建筑师维延武设计兼修，远远看过去真的很难不注意到，充满现代设计感。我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心里其实有点困惑，这到底是什么建筑啊？艺术装置还是高原上的耕蛋基地？我们很白说不知道该如何形容赞美它。我嘞看不懂还推，不过我想说来都来了，录都录了，就放上来啦。那接着下一站是盐埔冷泉，前往盐埔冷泉有一些路段较为狭窄，不过树荫、石板路、石碑、流水，还有冷泉旁边微微湿润的空气，有种遗世独立之感。盐埔冷泉是日本名水百选之一，位在中上山山脚附近。它最特别的地方呢，是泉水全年都维持在大约10到11度左右，所以夏天来到这里，体感温度会瞬间下降。那这种凉爽又不是冷气房的那种人工的凉，而是森林、水汽和山里空气一起形成的凉，着实会让人感觉非常的舒服哦。盐埔冷泉不只是观光用的漂亮泉水，它和当地居民的生活也很有关系，长期作为地方重要的水源被守护者，所以这里的价值不只是在水很清、画面很好拍，也可以感受到山跟水还有地方生活之间的连结哦。最后要介绍的是主女绅士们充满期待的汤棉温泉了，从上山高原的风，再到盐埔冷泉的水，接着最后到汤棉温泉的热气。这条路线呢，就像一趟很温和的冷热循环。温和吗？上次影片讲到热力学第2定律，这次想到卡诺循环，我看再离题，干脆频道转型算了。
汤原温泉是冈山北部很有代表性的温泉地，最有名的当然就是河边的露天温泉沙汤。它位在河川旁边，是利用地底涌出来的温泉形成的天然露天浴池。这个跟一般旅馆里规划好的浴场相比，沙汤的特色是开放感很强，旁边就是溪流和山谷，整个气氛都非常的天然，重点是免费哦。那沙汤也常被介绍为南里混浴的露天温泉，所以它在观光介绍上非常的有话题性。那大家如果来到这里，还是得注意一下现场的规定哦，服装入浴的一些礼仪毕竟这是地方温泉文化的一部分，不要因为自身的好奇心就把不符合规定以及一些不好的习惯带进来哦。你到那边真的有女性游客在换衣服准备要泡，还是遮一下，不要拍那边好了。因为刚好也有女生一起，所以我也有下去泡，感受一下，的确非常舒服哦。由于温泉有3池，所以男女也不会刻意同一池泡温泉。不过看过许多日本成人像作品的我，好像懂了些什么。如果各位朋友们不敢下来泡的话，那么其实在旁边看看温泉街，走走河边，感受一下汤原温泉的气氛，也十分的舒服哦。总结这条路线，这是一条比较安静、自然、悠闲的路线。先看高原，让眼睛休息；再看冷泉，让身体降温；最后到了温泉混浴呢，让血脉喷张。我是指泡温泉可以活络血路，促进体内血液循环这支影片中提到的蒜山高原、盐府温泉、汤原温泉、沙汤相关的官方观光资料与参考来源，我会一并的放在影片下方说明栏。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多外参考哦。若您喜欢这一类日本自驾轻旅行，也请您按赞、订阅、小铃铛摇起来，也欢迎分享给想要前往日本旅游的朋友哦。我是简单生活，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拜拜。